说看到一种蓝色海滩，拉着我去赶海。这也太美了。招财，这是海螺，这海螺的形状好奇特啊！这也好看。哇，这个也好好看啊！哎，招财，别吃。这是海蜥，吃了猫粮还不够，每月猫粮钱都会把我吃空了。招财怎么了？咦，这谁丢的戒指啊？桶飘走了。啊？哎，您好，您好，我们桶飘走了，能帮我们捡一下吗？好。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没事，不谢。哇，这菜籽的贝壳比我脸都大。里面说不定有超级大珍珠呢。走，回家撬开看看。Later。哎，招财是不是饿了呀？今天辛苦招财了，奖励你多吃一点。这可是世界500强大厂背景的猫粮，不仅高肉高蛋白，招财嘎嘎炫，价格还很稳定。你不是说养猫压力大吗？这款猫粮质高价不高，非常适合精力喂养。这么平价，那我也多囤点。趁招财吃猫粮，咱们去开贝壳。这贝壳怎么亮亮的？打开看看。